哥哥，我爱上走。这就高兴了，你看。奶奶，图图叫他一直咳嗽着，我们几乎是拉上到那下头看一下子啊。之前又是烫起鼻子，又是咳嗽。昨天晚上一直咳嗽着了，今天早上也没有停，鼻子能烫着，几乎是热坏人了，拉上过去个看看。昨天就叫你扛不扛嘛？你说咳嗽着，你这咳嗽着打发的，你怎么办？好主要是吃，你看那个鼻子顶上。说的不了叫你蒙上去，早上起来帽子也不戴，一个趟子跑着门外面，抓都抓不住啊。早上刚睡醒，直接就跑着门外面，好都好不住。这他进门那就躺到地上打鼓，不进屋直接。因为早上了晚上那阵子特别冷，中午还可以。赶紧走，好是走，有这么了？走。闹着你看就。我喊来了，还没喊来。哎，没人哦，有人了。大夫，给我们娃娃看了感冒，咱就是咳嗽来了，然后又流鼻涕来了。呀，我肯定是起来就我的头上你了。不喝。一直在这家交流着，不喝的。现在最近和咱都到啊！压下那压住。又不疼你挂好啥来了？疼的很嘛，疼着没有？6个小时喝上一回，我是4个小时的药。顺便过来再到交流会上装一装。奶奶，你买了个啥？我买了个娃娃子，买了个娃娃子，哦，哎，直接过来呢，他堂子上打工来了，不走。这就高兴了，你看，这汤面上的就高兴了，牙吃上了。我的天！就那个对的歌手，你转上，你转上，哎呀，一出门你又是尿水了，又是我这真服了。不，东西不得咋就有。妹妹你走错头，哥哥我爱上走。骑上这个扫驴车，树上想起了那个就刚唐买屋的那个光小头养下那吊丝子，咱就爸爸就骑着了这么个扫驴车，把咱拉上手拉子着了。走，到了，下车。你走不走往里踏着里面？哎呀，还是你舒服呀，兔老爷。跳不把直的服服我的，跳下来。一个高脚跳，一个直高跳。走。这条布奶奶上次买下的萝卜湿掉，要放到脚里面。奶奶为啥放到脚里面？搁这人家都掉了。那你一手放到脚里不就行了吗？为啥要折腾一边呢？庄稼是体积啊，刚是出谷，不刚出谷啊，咱们刚进一手。哎呀，你真是不想麻烦呀！你这奶奶煮下这萝卜，这兔兔的腿好粗，你让开，你都不把挡住了，咱们都扛不着我刚活的，有麻烦说我不刚活。
哎呦，等热钱啊！扫扫。抱着，那你过来是我手拿着扫。多少人曾在你生命